这一刻静静静地抱着我，在哼那首我喜欢的歌，可惜缘分注定这样的结果，不是谁的错。不明白爱情到底是什么，像雨中的花慢慢飘落，最后老去枯萎，只有寂寞静静地陪着我。是你母亲的女儿，是你母亲的女儿。如意是你的女儿，陈秀姐，你还记得吗？当年你催产生下了一个女儿，这两个奴才为了保住你在谭家的位置，把女儿送给了梅老九。所以说，一直以来，你在痛恨、你在折磨的人，是你的亲生女儿。而谭明凯，他才是野种，他是梅老九的儿子。我是九叔的儿子。不可能。夫人，夫人，他说的都是真的，对不起。如意，如意是我的女儿，如意在哪？她在哪儿？如意就在后山的别墅里，跟当年我的母亲一样化成了灰烬。啊不，这一次不一样，她肚子里有孩子，一尸两命。你撒谎，还我如意，还我如意，还我如意！林秀杰，你当年烧死了我的母亲，你现在想烧死我，好啊！我现在就烧死你的亲生女儿！你不是要跟我摊牌吗？来呀，我倒要看看你的底牌到底是什么。邱老哥，我跟你说了他的底牌吧。这个房子里还有另外一个人，就是你的母亲楚秋月。说什么？你的亲生母亲并没有死，她一直被这个女人圈养在那种房子里。这就是我为什么那么笃定，如意一定会去那儿。对了，刚才那把火，可是你自己放的。不信？你可以问这个女人，谭夫人，我说的没错吧？高秀茹，你那一把火，你烧死了你的亲生母亲。Thank you.
秋老哥，秋老哥，秋老哥，给我收了啊！放了，放了，把枪放下，他已经疯了。 你们放心，他已经度过危险期，由于蛛网膜下腔出血。 压迫颅脑内部组织，所以造成他的深度昏迷不醒。深度昏迷？对。那他还能醒过来吗？应该能，但我们无法确定他的昏迷醒来时间，所以这段时间你们应该会比较辛苦，你们要不断地跟他说话，说他最有熟悉和喜欢的事情，刺激他的神经。我了解，明凯，我能照顾他。那你要有心理准备。 这个不是一天两天，我明白。好，那有事喊我。家老二十多年的妈，怎会不是我的孩子？ 你是什么身份？他是什么身份？我是这里的采茶女，那你就应该知道这里的规矩。别碰我！可是我不喜欢你，我也不想再看你。我是明凯的妻子，那你就是。忍不了，你就滚！
你别这样，不是我和大夫的错，我们真是罪该万死。你们别再说这种话了，为了死去的亲人，我们更应该要好好的活呀。 你想一想，明凯是您含辛茹苦养大的，您竭尽全力的保护着他，难道他不比你的亲生孩子还重要吗？你失去了如意，可是明凯还活着，你还有我，我们都是你的孩子。婆婆，你一定要坚强，你是明凯在这个世界上 叶子怎么没来？他在照顾高秋了。哦，陈秋姐知道我到了吗？知道了，在谭家候着您呢。嗯，这是谭景然的遗嘱。好哎，你别让我失望，我也不会让你失望。进了谭家，你就是谭明阳。嗯，谢谢刘爷。 以后该改口叫义父了啊！可我更希望叫您一声爹。夫人，这是谭家和茶园所有的房地契，还有应票存单。放账吧。 婆婆，您真的想好了？这些东西现在对我来说，等于是一堆废纸。我明白。我娘已经给您准备好了房间，她让我告诉您啊，我们永远都是一家人。小杰。 我想你应该知道我今天来干什么的啊！无非是想得到谭家。不，我来先给你拿样东西。什么？你快预备。夫人。 我想知道，这玉佩对你有什么意义？什么意义啊，李佳？你知道的，你说。说呀，夫人，这是老爷给谭家继承人制定的信物，在他的遗嘱中有明确交代。 这就是你一直在疯狂寻找的遗嘱。为了毁了它，你想一把火将遗嘱、朱秋月、高秋郎一块烧死。而现在呢，如意啊，
你的亲生女儿死在自己的手里，是不是不好受啊？可高秋郎也疯了。高秋郎现在对我来讲没什么用了。你呀，你花了几十年的时间掩盖和改变一个事实，那很好啊，同时也给我制造了另外一个事实，谁持有遗嘱，这个玉佩谁就是谭家的继承人。明天整个乌茶镇的人都会知道，阿康他就是谭景然跟朱秋月的孩子，谭家的继承人谭明阳。你们简直太无耻了。无耻无耻。佟大小姐，这招可是谭夫人教我的，狸猫换太子。我说过了，我让你这辈子求生求死两不可得，除了你这条命之外，我还会拿下整个无常镇。除了我这条命，你什么都可以拿走。什么意思啊？输了这么轻易就认输了？你以为你赢了吗？我放弃的不过是一堆纸，你得到的没错，我吃斋念佛了这么多年，却从来不懂得什么叫舍，什么叫得。当年啊，我舍了你对我的真情，选择做了谭夫人，可我得着的却是冷漠和痛苦。我死守了自己的家业，舍了他是我的孩子，得着的却是报应。谭家带给佟家这么多的不幸，可在这个时候你们还能敞开大门收留我们，真是感激不尽。谭佟两家世代交好，本来就应该进同一家门，这可是剪不断的情分。这是我仅有的东西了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如意换回了我的家，今后就是一家人了。
违法，如梦幻泡影。这怎么会是梦幻泡影呢？这都是事实。我们拿下了谭家。刘烨，您放心，不出三个月，我再吃掉童家，拿下整个乌叉镇来送给您。现在的你，就像当初的我。义父，为了您一句赞赏，我肝脑涂地。奇怪了，我这煞费苦心的去复仇，而总觉得被人四两拨千斤就给扳倒了，输了。义父，不管怎么说，都是我阿康拿到了谭家，这就是我的聘礼。我有一个请求，请你把叶子许配给我，因为我爱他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。好啊，我可以答应你了，但你得问问叶子，他答不答应。我不愿意。叶子，我不答应嫁给阿康。爸，你没有权利决定我的终身幸福。叶子，爸只是想帮你找一个最有能力的丈夫。秋兰，我给过她机会，可她没做到。叶子，别这么跟六爷说话。我知道你爱秋兰，可是她爱你吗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他曾经说过，他是不可能跟你在一起的。可是我阿康不一样，即使你不爱我，我也会守护你一辈子。叶子，答应嫁给阿康吗？爸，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自己的利益，你就是在利用我的幸福去绑定一颗棋子。过去是高秋郎，现在是阿康，那如果阿康也败下来的话，你会不会又逼着我去嫁给另外一个男人来成全你的事业？叶子，好，我答应。你真的答应了？但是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要带着秋朗哥一起嫁。什么？叶子，我可以给他包一辈子的女房，但是我绝对不允许你带着她嫁给我，这是对我的侮辱。侮辱？秋朗哥他本心善良，是你们用所谓的复仇一步一步把他逼到这个地步的，你这点侮辱又算什么？秋朗哥要是疯一天，我就照顾他一天，他要是疯一辈子，我就照顾他一辈子。好，毕竟他是我跟过一场的大哥，我答应。阿康，我曾经跟秋朗说过，不想要得到天下的男人，就必须要先忍天下所不能忍的屈辱。把秋朗给接回来。哥，为了满足我爸的欲望，为了能够停止一切的复仇，我就要披上婚纱，嫁给阿康。千万别怪我，不过我始终会把你带在我身边的，因为我说过我永远都不会离开你的。
你还记得吗？这个戒指是你亲手给我戴上的，无论顺境还是逆境，无论疾病还是健康，我们俩都不离不弃，直到死亡才能把我们两个分开。叶岑，能让我跟大哥单独待会儿吗？记得你当初怎么抽我的吗？疼吗？还有让你更心疼的事儿，高江根本就不是你的养父，他是你的亲爹，你就是一个长工跟一个姨太太的野种。为了让你这个假少爷成为真少爷，六爷毒死了高江。煞费苦心用一模一样的方式毒死了梅老九，为的就是让你查到叶海山。对了，还有你的封娘朱秋月，其实我早就知道她在那间屋子里。我之所以没告诉你，是因为我要冒充你拿到谭景然的遗嘱。她可真是个可怜的娘，当我想对她下手的时候，我转念一想，如果让这个儿子亲手把她杀了，再告诉这个儿子杀的这个人是她的亲娘，你猜这个儿子会是什么感受？我想他会疯。所以我才让你去那个别墅点的那把火。邱老哥，其实我是把你当成自己的兄弟，把叶海山当成我的义父。你得到了你想得到的一切，包括叶子，而我呢，我什么都没有。我在你们的眼里就是一只狗。我忠心耿耿对刘爷，他却认了你做义子，凭什么？我哪点比你差啊？所以我要把叶子从你手里夺回来。等娶了叶子，所有一切都是我的。叶海山，他老了，我就不相信他活得过我。九老哥，等我明天娶了你的女人，我第一个干掉的人就是你。
这件事交给你了，放心吧。 李康先生，叶子女士，请随我宣誓。李康先生，你愿意娶叶子女士为妻吗？我愿意。叶子女士，你愿意嫁给李康先生为妻吗？ 故事继续。好，我们现在婚礼继续。叶子女士，你愿意嫁给李康先生为妻吗？ 开啊！你开完之后，我想知道以后你们日子要怎么过。叶子成了孤儿，你成了他的杀父仇人。只简单，活着。
难。开枪！开！开！哥，我求求你别开枪，他毕竟是我爸爸。从来就没有为你做过一件事情，一件都没有。生死有命，一路走好。秋郎怎么样？他失明了，他这一辈子都毁了。他原本失去的应该是他那条命。我如果今天不开枪的话，那枪的子弹就打到我的脑袋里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爸，在你的心里，还能相信善良吗？到底要死多少人，你才甘心？我是你爸，你居然拿枪指着我，你在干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我是你爸呀！四岁你妈走的时候，我发誓我此生不娶。我说要把全世界我能给你的，我全部给你。结果你居然……我不需要，你给我的全都是仇恨，因为仇恨毁了那么多人，我现在恨你。把枪放下，把枪放下，他是你爸。我没有这种爸爸。当我看见你对秋兰哥开枪的那一刹那，我才真正看清楚我到底有个什么样的爸爸。我宁愿我不是你的女儿。别再把枪放下。我要你把夺走谭家的一切全部还给谭家，并且发誓永远不要再回到乌茶镇。你说呀，你快答应我。叶子，爸，你不肯说什么，那我只能让你尝尝丧子之痛的滋味了。叶子，不要放手。海生，就算你得到了全世界，失去了自己的女儿，你又得到什么呢？我答应你，我还，我还，我统统还给他。好，那我就要留下来守护着秋郎哥、思荣还有谭夫人，他们对我来说更像是我的亲人，因为我根本就不相信。天给了你个好女儿，放心吧，我会把她当自己的女儿一样看待。但愿有一天，
愿意回到你身边。看风景，多听言语中聚散和